讲讲一句台语有意思。大讲一句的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上高做生意的头家啦。咱今仔日要讲的主题是食茶。食茶汉字写做食茶，罗马字写做子亚食，倒下茶，食第8条，茶第5条。台湾大部分的公司店面拢会放一座茶具，人客若来就会泡茶开讲。偷偷啊，甲恁讲，其实我有真侪生意就是安尼，哪泡茶哪开讲，才讲成的啦。泡茶家私上基本的有茶果、茶甌、甲茶盘。要泡茶，茶果就要先用烧水烫过，再甲水倒掉，这叫做温壶。过来放茶米，挂盖落去，甲茶果切切个。这时茶果内面无水，打的茶米有烧气，挺好片茶芳开，这叫做打片。过来甲烧水停入去，浸起来的芳开叫做淡片。打片甲淡片会当用来看这泡茶是好也是歹。食茶有真侪讲究，春天的茶叫做春啊，较香。寒天的冬啊，较耐泡。若照发酵的程度，会当分做熟茶、半青色的、甲青茶。像红茶、老茶拢是熟茶，乌龙茶、铁观音就是半青色的，高山茶是青茶。人讲茶重烧，人重笑。泡茶水一定爱烧，茶米才会开，才会芳。若人就爱好笑性，才会有好人缘，得人疼。生意唔才会愈做愈大。做头家吼，不时嘛爱请人食饭盘碗一个。若拄着人歹款待，唔管是请伊食烧的、食凉的，拢爱嫌。这叫做食冰化凉，食茶嫌烧，真歹款待。例如茶果、茶甌、茶盘、打片、淡片，茶重烧，人重笑。食冰化凉，食茶嫌烧。其实，不管是做生意，还是厝邻招待人客，食茶文化伫台湾拢是一种甲人交陪真世常的方式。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，多谢观众朋友收看，咱后摆再会。